脱掉人员把一台台停在超商前七楼下的机车包起车轮推到路边再送上拖车，动作一气呵成，最后总共九台机车全部被拖掉，这都是因为七楼违停。但民众直击的画面中没有看到交通警察开单，被质疑七楼不是有条件开放吗？民营业者可以自己执行拖掉作业吗？你不让人家离停，那这些商店的顾客我们怎么消费呢？没有警察的话那可能是不合理的、但是七楼本来就不应该停机车，就是他那七楼上面就会有人检举了。事发地点在高雄瑞丰夜市商圈，到底这里能不能停车？其实现场就有告示，七楼人行道不得停车，违者拖掉。警方也出示取缔画面。先拍照再进行脱掉，也强调七楼商圈包含高雄火车站、新崛江、瑞丰夜市、市圈以及三多，禁止停放机车，可处新台币600元以上1200元以下罚款，并执行脱掉一致保管任务。热门商圈七楼禁止停车，就算是超商前也不可以，只是民众骑车去消费却被脱掉，变相成为陷阱，难免心里很不是滋味。记者王书宏高雄报道。